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人见人爱、花见花开的空调小哥。马上去看一个空调啊，顾客反映噪音太大，我们来去上门看一下这噪音到底有多大。啊，这家伙这吵得都睡不着觉了，研究研究啊。哦，还是这个意思。今日阳光明媚，久违的阳光啊，阴了有半个月了，终于出太阳了。我们已经到了这个小区了，然后这个一位女客户讲她室友在里边睡觉，要使点劲儿敲门啊，这家伙可能轻声细语的，估计不太行啊。小哥准备过两天去烫一个比较帅气的发型啊，看看是怎么个烫法，研究研究。你就拿这点东西啊？修空调你就拿2样东西啊？啊？哎呀，你这瞎抖小抖的，一天到晚。紧张了。Come on。要使点劲儿，他室友都讲过了。再敲一下。使劲敲，不行拿脚踹。哎，修空调。他给你打电话没？没有。是哪一台啊，美女？他去上班了。哎，你开一下。从哪边走啊？哪边走？这边走，往里开。不好意思。哟，这空调装的有点意思啊！这空调我们现在开看一下，看看这个噪音有多大。装了没？装了。啥噪音啊？没啥噪音啊，有啥噪音？那到隔壁那开一下。现在暂时噪音好像还行嘛。我是觉得这个是正常的，但是楼下的人就觉得。哦，他是楼下的人来找你们的是吧？对。我还以为有什么特殊的嘎嘎嘎的，有的空调它会叫。一台美的，一台奥克斯，隔壁那台奥克斯是变频的，听一下那个变频的，是不是变频的比较吵一点？怎么样？正常啊。正常啊，等一会儿，它还没到高频呢。好像来了，开始叫了，马上要。那现在频率来了。有风有风。正常啊。声音正常啊。这个老头老太底下。你下面住的是不是老头老太？不是老头，是老头老太，但是上来找的是个中年妇女。中年妇女。好像是一家人吧。那就对了。这台没问题啊，看。这台奥克斯它现在运行一切正常，效果非常好。噪音的话你们听一下，我感觉没什么声音，挺好的，挺正常的。那外机就在这里，不过就是它这个外面冷凝器有点脏。也没办法。对啊，你不可能不让人家开空调啊，冬天那么冷，对吧？夏天还要开呢。这真搞。打电话给房东。正常啊，没有特别什么嘎嘎嘎的。你打个电话给房东嘛，跟他解释一下。啊，不行，让他跟楼下沟通一下。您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喂，关机了？那啥玩意儿？给人家打没电了。现在这个声音是变频空调比较正常的声音，它会有就像那个嗡嗡嗡，它这个是属于正常的声音，大家也能听到吗？啥东西？能听到，现在就是那个正常的声音。它变频空调它分低频和高频，到了高频的时候就这个声音。它现在空调这个频率是正常的，它变频的空调会有这个频率，就是嗡嗡的，但是它这个声音属于正常的，没有特别什么的那个。就是它是从低频到高频，从低频到高频。对啊，就这个声音正常啊，但是可能有的这个邻居他可能那个耳朵有的人比较灵敏。晚上是特别近，他就会睡觉的时候会影响他那个睡觉。年轻人嘛，只追求这个舒适度啊。把窗户关起来。行了，我们走吧，这样拍过了就行了。空调我们看完下来了，它这个一台是这个定频的，
一台是变频的，那台变频的奥克斯的声音的话，对于我们来讲，我感觉那个声音是正常的，空调也是运行一切正常，效果非常好。但是这个楼下有的邻居，也不是讲这个楼下不好吧，因为每个人他这个，有的人他耳朵稍微那个比较灵敏一点，有的人呢就是正常啊。像这种变频空调，它会一开始在低频和高频之间，或者到了高频以后，它会有一种这种嗡嗡嗡的声音，但是这种声音是正常的，而且它这个声音也没有说像就是别人形容的那么夸张，知道吧？我这个反正就白跑了吧，哎，都是熟人就无所谓了啊。哎呦我的个乖乖，你搞什么玩意儿啊你我！吓我一跳，我这个乖。好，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